每条歌的背后，拢是代表一个故事，要来唱给心内上界重要的人听。我希望用行动证明说，我正在努力，而且持续努力可以做到很好。真的很绝望，那时候我记得在床上，我跟妈妈讲说，想死，我真的想死，我就有什么都没有。唱袂衰，嗨嗨人生。